这是北京二环内什刹海附近的一个20平米的一个平房。我的粉丝找到我，让我帮他进行改造。这次呢，业主主要想改造一个婚房，为了小两口以后的幸福生活呢，必须得给他们改造成梦中的情房。客厅呢要宽敞，采光要好，整体布局呢要明确，卫生间得大，露台呢也要大。想象一下啊，小两口忙完一天，回到自己舒适温馨的家，一天的疲劳啊一扫而空。在开放式的厨房里啊，一起做饭，得有多幸福？因为小两口啊想要一个舒适的露台，所以我们要重新织模搭建露台。这个老北京胡同平房改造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心动吗？